天新闻深一度要带大家来关心，最近天气很冷的时候，大家保暖工作到底有没有做好呢？因为今天上午内政部长徐国勇他本来要到立法院来出席内政委员会的答询，却突然传出他身体不舒服，让外界也相当的担心哦。原来徐国勇他是气喘复发了，而且呢，他发现这个状况之后是赶紧急忙去内湖的三军总医院挂急诊。不过经过治疗之后，目前已经没有大碍了。 市长，我请问你什么时候再查那个红单？重点在你呀、你是红单警察。包委我们会规划第三波。立法院内政委员会14号重头戏，原本是内政部长徐国勇针对打炒房议题进行报告答询，然而徐国勇却临时缺席，改由内政部次长花敬群上阵代打。听说我们徐部长送急诊了哈，没有，他自己去的啦，没有送急诊，他自己去的，哦、真的有不舒服，但是还好。哦，因为他做的不错哈，在我们金门朋友很多哈，关心现在的状况是怎么样？确实有不舒服，现在在医院还好。 还好，谢谢委员关心。是气喘发作。对。内政部证实，徐国勇一早是气喘救急复发，加上左肩胛骨扭伤，上午8点多前往内湖三军总医院挂急诊。经过治疗之后，接近上午11点，已经回到内政部办公。谢谢大家关心。部长今天早上就是气喘，然后不是很舒服。在我来立法院之前，跟我交代了今天要注意的事情，然后才自己去医院去看医生。这个是大概2下就好了。 过去曾经在媒体前拿出气喘药，徐国勇从小就有气喘问题，早就养成习惯，随身携带相关药品。这个气喘药，这个是救急的，这个是随身要携带。可能因为天气变化大，内政部长徐国勇救急气喘发作，缺席立院备询，引发了关注。还好就医之后没有大碍，也已经重返工作岗位来办公，让外界松了一口气。三立新闻潘昭马用 NC 小组台北报道。 内政部长徐国勇就医之后呢，目前是已经回到工作岗位来办公了。但是要提醒民众呢，有气喘的民众，真的这个天气变化比较大的时候，要格外来当心了。如果发现咳嗽啊、合并这个痰音的时候呢，记得呢，切记千万不能擅自停药，因为严重的话呢，除了会有这个呼吸衰竭状况，甚至还有死亡的情况会发生。另外要再特别注意到了，包括这个尘螨啊，还有这个天气的气温变化，其实是诱发气喘的因子之一。 除了要随身携带这个气喘之药的药之外，其实保密也有3个小配包，马上带你来看哦。那包括说这个保暖部分啊，一定是要做到足够的。还有，如果在清晨的时候要运动，一定这个暖身部分要做足。第3个最重要，如果你有气喘的状况的话，就是要定时来回诊，最主要要规律来用药，尽可能来降低呢这个气喘发生的几率。 另外，除了气喘之外呢，其实在天气比较冷的时候，有其他的一些病状呢，其实特别容易来发作，包括我们大家知道的这个脑中风部分，就是这样的情况。还有大家比较熟知的，就是心肌梗塞了。如果你突然觉得说有胸闷啊、胸痛，甚至这个呼吸的时候会觉得特别喘的时候， 切记这个时间点要马上赶快去就医。另外，在这个12月中旬的时候呢，就是这个流感的高峰期哦。还有我们大家常知的这个末梢循环比较不好，手脚部分可能会觉得比较冰冷一点。另外，气喘的部分呢，就是会诱发这个气管的收缩，会造成一些身体不舒服，所以要提醒大家要特别来留意了。 另外还有这个部分，鼻炎，尤其是在过敏鼻炎的时候呢，这天气比较冷的时候会特别觉得不舒服，所以要提醒大家，天气比较冷的时候，保暖工作要做好才是上策。以上就是这一节的新闻深一度。